好，这个E3大神呢，就是有游戏界奥林匹克的称号。不止今年第一次开放给10,000武器名的玩家来尝鲜，全球各大游戏品牌还拼限量首发和经典游戏复刻。不过呢，最吸引眼球的还是把游戏发挥到淋漓尽致的虚拟实境技术。继续来看杨平俊的独家报道。 从一片火红的惊险中土世界逼真的场景，没想到这就是游戏《战争之影》。而热闹的东京街头、绚丽的高清场景，游戏《人中之龙》系列同样来势汹汹。甚至有霸气的龙凤争鸣、浓浓的女侠 cosplay 风，游戏神武幻想更吸引玩家拍照打卡。感觉人特别多，没想到人会这么多。 然后大家都很有热情，因为一直在找我们 coser 拍照。我觉得更加国际化，就是哪一个国家都有，然后游客和游戏都是来自不同国家的。至于全球三大游戏主机，这回也是争相大乱斗，纷纷锁定虚拟实境技术再突破。无论是竞技游戏还是任务冒险，只要带上全新 VR 配件，就能100%投入游戏当中。Amateur都卖到断晒市噶啦，已经今年。 去到明年都仲有好多新嘅 PS Move Game、PS VR Game 俾我哋玩。不同于冒险刺激、可爱爆表的乐高游戏和设计考究的角色扮演竞技，也在今年的E3展上独树一帜。不过最抢眼的还是眼前这台 Xbox 推出的全新主机。全新发售的新产品和现场满满的人潮，构成了今年E3大展上最耀眼的风景。可以预期，接下来一年将是电玩产业蓬勃发展的一年。以上是由东森新闻魏宽、杨平俊在洛杉矶采访报道。